上面建的投票，就是全联抹茶季跟超香新品，结果全联抹茶季建了大胜。其实我们自己也比较想看全联抹茶季。今天是第一天，然后呢，我早上就马上去买，我十点去买，买到最后一份，好几个都是最后一个，超幸运。茶黑蜜绝饼大福，里面有两颗，它抓到了，嘿嘿。好软哦，好奇怪哦，因为它有抹茶酱跟黑糖吗？嗯，黑糖黑蜜，很清香的抹茶，我觉得出乎我意料之外，因为它外面是抹茶粉，蛮苦的，嗯，可是因为里面是料的里面的甜，好吃，等着把它吃完。3、2、1，八分。因为老实说，我对它的期待不高，我想说全联抹茶季感觉还是会美美的，没想到第一个就。有点出乎意料的好吃，会不会其实是我选到最好的那个？好，铜锣烧，我其实也很久没有吃铜锣烧了，很久。它是什么抹茶瓦吉铜锣烧？觉得看起来就觉得应该是好吃的，应该是好吃的，应该是好吃的，应该是好吃的。没有抹茶味、欸，有啊，有啊，没怎么知道哎、欸，因为我觉得它外面饼皮太干了。嗯，很干。等一下，评分，等评分。中华鸡还可以打。3、2、1，5分。4分。这样严格哎、欸，很干哎、欸。嗯，怎么样？试试看。它的那个口感就是布雷的那个绵密，然后呢，我又有抹茶的香味，上面又有那个黑糖，但它这个吃起来就是偏甜一点，因为我没那么喜欢布雷。所以我没有什么兴趣。3、2、1，9.5分。这就是对喜不喜欢主观感受。嗯，好，来吃后烧啦。它129块，然后有一大，我觉得真的蛮便宜的。它外面跟下面都是乳酪，然后。中间是那个抹茶，对，它抹茶酱是比较浓一点点。我觉得乳酪跟抹茶蛮搭的，哎、欸，它乳酪很香，真的很香，嗯，是会你想要一吃再吃的那种。朋友生日可以买这个，129块打包。还会加点布雷，我
是你还是可以吃到那种抹茶香气，很推。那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帮我们订阅跟按通知。对，一个礼拜就会发两两部。嗯，然后如果就是，所以一定要按上那个小铃铛，因为这样你就可以知道我们什么时候上片喽。就是吃什么，就是会很及时的告诉你。没错，那也可以去追踪我们的 IG， 我们会分享比较多详细的美食介绍。对，美食介绍可以看里面，还会跟我讲。